有人吗？这门开不开啊？有人吗？门开不开的，帮我开开门呗。有人吗？可算把这帮姑奶奶送走了。上有梦就不怕错，被爱执着，没想过会摔倒会跌落。李子瑜呢？去厕所了吧？哎呦，这都去了半个多小时了，不会有什么事儿吧？半个小时了？啊！哎，子瑜，子瑜，不会真的出事了吧？我来，李子瑜，李子瑜。老大，外面太吵了，呼吸听不见，我去叫人开锁。在遇到不好的人、不好的事，你就把这一切当作做游戏，要积极快乐的去想，就不害怕了，好吗？嗨，睡着了，快下来！你们干嘛呢？这个卫生间不能用了，没看见这贴着告示吗？出去，出去！你下次把告示放到显眼的地方，这样多危险，你知道吗？行了，这不是意外吗？不没事吗？你有事就晚了。鞋的人都趴下了，你这个穿高跟鞋的人怎么还走得动路？哎呀，这个都叫做历练，英雄。行了，你别躺着了，来，帮我把标签拆了，这个棒我明天要用啊。好好，哎，哎。怎么了？谁的消息啊？我那帮朋友大闹了一场。我看看，哎，包给我。他们怎么闹个这么大的乌龙啊？这史维松从小到大就没有靠谱的时候。哎，你说我们俩也是，怎么又相信他了？引以为戒，引以为戒。哎，不过真是难得，舒晨竟然能喜欢上同公司的女职员，还是下属。他以前谈恋爱都是个愣头青，什么时候变得这么开窍，这么主动了？我倒是希望你什么时候也能开开窍。哎，你这个丝巾选的不对啊，风格都不太搭呢。这个叫做冲突的美感，越不一样越迷人，你懂吗？不懂。哎，算了算了，不指望你懂。你呀，什么时候谈恋爱，你就自然而然全开窍了。哎，好好好，洗漱去，睡觉了。这才十点，这敷完面膜就十二点了。哎，你知道我新买的面霜有多贵吗？
这个世界上没有任何一个人值得我为他熬夜去浪费我的面膜、面霜、眼霜、精华。哦。今天谢谢你啊，要不是你，我就得被关一个晚上了。谢我干嘛呀？不用谢我，我觉得反倒是我们冲进去，打扰你休息了。没有，我不是累了吗？像你这样的女孩子，肯定家庭特别幸福，爸爸妈妈把你照顾得很好，你才能这么乐观。其实，看你的策划案我就发现了。你看到那个路灯了吗？你用这个手势看，你觉得有没有什么不同啊？没什么不同。不是，你仔细看，你有没有觉得它有点像动画片里的城堡？没有。哎，好像更像兔子。你看它灯旁边的光，是不是更像兔子啊？我觉得啊，嗯，更像蝙蝠侠。怎么可能？你看啊，嗯，那两个尖尖的是耳朵，嗯，下面的那个是披风。还真有点像哎。哎，嗯，它像不像在看着咱们？俊丽啊，你还在为葛云涵的事伤心吗？我早就不伤心了，是烦心。不过我真的应该快点解决他了，不然实在太伤钱了。你真的永远都不会原谅葛云涵吗？嗯，除非他为我而死，我倒是可以在他的墓碑前亲口原谅他。果真是拿得起放得下。我季炫里拿得起放不下就只有我的包，要不是怕磨坏，我直接睡在包上面了。英雄，这位好汉啊，你准备什么时候开枪啊？李洋洋，你装睡是吧？我装睡，谁不知道你装睡说话？你敢打我，你打呀！没出息，气氛那么好，你都不告白，就这样给人家放走了？人家要结婚了，你也是够倒霉的。他很好，特别特别好，就是晚了一步。范书晨，你真应该说的。这婚不是还没结呢吗？你说了，就算被拒绝，好歹也没有遗憾啊。我跟你不一样，我需要顾虑的太多，而且我宁愿什么都不说，也不想冒着再也见不到他的风险。你这是真爱上了？所以啊，你也别绷着了，赶紧找范甜甜去吧。这不说你了吗？干嘛扯我呀？面子哪有爱情重要？这如果范甜甜跟别人结婚啊，你怎么办呀？理解你，女孩嘛，为自己打算，这不叫算计。以后咱俩好好过，我的就是你的，你的不也就是我吗？
行，待会儿就这么聊。今天吹的还行吧？哎呀，这么快就到家了，和你在一起时间过得真快。范天天，这哥们谁呀？他就是史维聪，你先走吧啊，赶紧走吧。不放心你。没事，走吧，拜拜。你谁呀？你还不放心？有种别走啊！哎，你干嘛呀？他谁呀？你们俩什么关系？你认为什么关系就什么关系吧。范天天，你什么态度啊？我今天是特地来原谅你的，你可够快的，马上就找下一个了。史维聪，我告诉你，我不需要你原谅我，我没有错，我不止你一个追求者，这不叫什么很快找下一个，这叫公平竞争。你不是不愿意给我房子吗？有的是人愿意，而且人家说了，不是写上我的名字，是只有我的名字。你就真的只看中房子？你以前跟我说的都是屁话，你不是说你爱我吗？可是你连房子都不愿意给我，与其让我拿不知道什么时候就变得爱情来衡量你，我更愿意拿看得见的东西来衡量。范天天，你就因为这个把我三镇出局了？就是因为房子？史维聪，你就做你爸妈的好孩子吧，你根本就不需要老婆，有你爸妈在你就够了，你就按照他们喜欢的方式去找他们喜欢的一个女孩，过他们想要过的一生算了。我不是那个女孩，你要想让我按照我喜欢的方式去过，就算最后错了我都认。你给不了我想要的，你算了。天天，你别这样，你别老想咱们不好的时候，你想想咱们好的时候。我已经在努力了，我在说服他们，我现在连家都没回，我在做斗争。天天，你看看我，我在努力，我真的在努力了。没错，我真的已经尽力了。你可能不知道吧，我妈妈在家用的洗脚脚盆都用了15年，我们都没舍得扔。可是当我给你爸妈买的电动洗脚盆的时候，我连眼睛都没有眨一下。当时是真的想嫁给你的，可是我不想再这样过下去了。我想让我妈过得好点，我想自己过得不那么辛苦。难道我就有错了吗？那我错哪儿了呀？你连个改正的机会都不给我，你就找别人了？那就当是我错了吧，我对不起你，求你放过我吧。天天，天天，天天。金鱼一样哭了，你宿醉了，脸肿的跟猪头三似的。
顺利。又发。原谅我，你让我做什么都可以，我会让你幸福。你神经病啊！心里葛一涵，你以为我是你挥之即来挥之即去的人吗？你当初在日本追白富美的事就没有讲过我会难过啊，你去死吧葛一涵。吓我了！看在我为你死了一次的份上，你原谅我好不好？发誓，我再也不会伤害你。这一次，我们永远在一起，再也不分开，好不好？我们重新开始。